马太福音三章十一节，我是用水给你们施洗，叫你们悔改。但那在我以后来的，能力比我更大，我就是给他提鞋也不配。他要用圣灵与火给你们施洗。受洗，在当时，若有外邦人想要改信犹太教，犹太人就替他们施行这种象征意义的洗礼。所以，约翰呼召犹太人出来接受洗礼，意思就是要犹太人承认自己以前的生活仿佛不认识上帝的外邦人。所以今天要把自己当成一个不认识上帝的外邦人，重新立志加入敬畏上帝的信仰，是一种悔改性的仪式。用水给你们施洗，叫你们悔改的意思是说，用水给你们施洗，表示你们悔改。他要用圣灵与火给你们施洗，这个意思是表明这个火般的炼净的圣灵的洗。总而言之，这一节的意思是施洗约翰认为时间紧迫，天国近了，审判将至，自己的施洗只是要人悔改，但是他后面来的那一位比他更是尊贵，更有能力，要借着圣灵与火来施洗，并且要施行审判。提鞋，这包括了脱鞋和解鞋带的作用。当时拉比的门徒得服侍老师，而这样的工作是当时奴仆所做的。在这里，施洗约翰要表达出耶稣的尊贵身份，他连替耶稣提鞋都没有资格。同时，由这里我们也可以看出，施洗约翰的确是一个谦卑的仆人。